好了，准备出院，我们给这个办出院，好不好？办。给你们看一下做这个手术花了多少钱。这个手术费是4800多，然后七七八八的一共是12000多，然后社保是缴了将近3000块钱，最后面自己是花了9400多。这种小手术也不便宜，就是总共是1万多块钱，医保报销就将近3000块钱，然后看学校里的商业保险能报销多少钱去了。来上厕所不？在这里待了4天，感觉整个人都懵了。现在就是等着护士去给我们配药，还有一些药要带回去。应该是这些药，我们还好，算是配的比较少，只有300多块钱。这么多药吗？哎，这得吃多？不是，都是我们的。31号后出院。黄红瑞是不是？哦，是的。不是都是你们的，还是那边？这么多药。The next day. 现在去医院补发一个门诊的发票，因为报销那个商业险的话，门诊也是可以报销的。又来了这里，把发票给补上。还好骑了一个电动车，本来是补那个门诊的发票，我跑到住院楼去了，现在到门诊来补一下发票。因为我当时就是用手机支付交费的，没有去弄这个发票。但是如果你要报销的话，就必须要这个发票的。270多块钱，应该多少能报销一点呢？昨天回来的，从医院回来，然后拿了一点点货，就是把它稍摆的好看，没那么丑吧，就是边卖边清。上了一点，边卖边清，这样好看一些。生意是没什么生意，就是今天都没有几个人，就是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就当在这里玩吧。